天会因为谁而放慢了脚步，热闹的蝉鸣复杂心情，不知道未来有怎样风景，电影会因为谁而重写了剧情，突然的暴雨路看不清，不知道今晚有没有星星，看着那最后一颗烟花火消失天际，提醒我有些话不说，一切会不会太晚，我就是一直一直一直这样的喜欢你，在无眠的寒夜告别的季节，拼命再勇敢一些，我们会一天一天一天长长的走下去，答案的秘密无解的问题都变成了最简单的一句谢谢你。Jeffers, good morning. 谢谢。哎，爸爸，我听说你跟妈妈说想买个手机啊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我把我的手机给你，我再用回小灵通。不用了吧，我要手机也是方便联系同学。也不是什么要紧的事，我下次让他们打家里座机就好了。行，那什么，改天要是没事了，把你们这些同学叫在家里聚一聚啊，这也是增进一下感情嘛。哦，好。哎，这不是你写的字吧？这是写的还挺好看。嗯，这是周思月的，我上英语课不小心打瞌睡了，他就帮我补了笔记。这丫头，你这上课又睡觉啊！哎呀，你别说，四月这孩子真是不错啊，这又换座位又帮你记笔记的，平时挺照顾你的啊。爸，你怎么知道换座位的事儿？该不会是你让他做这些的吧？难怪前两天在楼下看到你跟他说话，他最近又这么关照我。不是，谢谢。爸爸呢，是怕你受欺负，所以我就跟思月这个。爸，不要这样，我不需要你做这些，我自己的事情我能处理好，你就别掺和了。况且，我也不想看到别人因为我去做自己不喜欢的事情。这怎么能叫不喜欢做的事情呢？欣欣，爸爸其实跟四月，怎么就你自己啊？你同桌呢？不知道。你们吵架了？没有啊。我们本来就没太熟。我先去找老师备课文了。好啊，你是不是惹你同桌生气了？他早上放我鸽子，害我差点迟到。什么我惹他生气啊？To the older friend, I like why. The older, the better.
背的不错，明显用心了啊，继续努力。谢谢老师。你同桌不是周思月吗？你应该多找他练习一下，他英语口语多标准呢。嗯，不要觉得不好意思，同学之间相互帮助这都很正常。我已经麻烦他够多了。行了，回去吧。我喝那口可乐，你跟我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。帮擦一擦也是。对不起。看的，对不起啊，没事，我不需要。穿着，你不会想着这样回教室吧？谢谢。今天早上为什么不等我？我都知道了。是我爸让你照顾我的，对吧？就因为这个，给你添麻烦了。要是不想帮我，你可以不用这样。你笑什么？算了，你应该都不记得了。什么？你说呀。其实我还欠你一个人情。五岁那年，我和爷爷老家，当时刚好发洪水，我不是去你家借住来着吗？喂，我想去厕所。厕所就在外面，你自己去吧。家根本没有厕所，我憋不住了才就在外面呀。我不会用。哼，你这么大了都不会用厕所，我要告诉妈妈。别和你妈说，下次你来城里，我带你玩。原来你还有这么囧的时候啊！你竟然……哎，敢乱说你就死定了。所以你打算带我到哪儿去玩呀？啊？你答应我的。这是趁火打劫。哎，你怎么这样？周六下午一点，在你家门口等着。晚上做贼去了？嗯，睡不着。看你这精神头挺好的呀，一会儿给丁俊聪补补数学。我下午有事儿。他周末的有什么事儿啊？要回学校出板报，下周学校检查。你不班干部没选上吗？就是去帮忙一下。这种事儿以后少干，费力不讨好，还耽误学习。嗯。轻轻划过发梢，途经你的微
笑，好像习惯躲进你的怀抱，不经意扬起嘴角。江，哎，姐，别回别。宇哥，哎，宇哥你来了，下棋呢。您确定啊？行，我一会记得啊。那是不好意思了。哎，这眼花没看见。大爷第五次了。一步一步一步，就一步啊。来了，大爷，我先走了，一步。哎呀，你玩不起了。这今天咋的了？怕有人。干嘛呀？还不是都怪你，磨磨蹭蹭，小蜗牛。哎呀，女孩子嘛。什么味道？嗯？没什么。下地震。谢老板啊。这顿我请你吧。我可没有让女孩子买单的习惯。看来你经常和女生出去嘛？怎么可能？赶紧吃吧你。哎，深海有什么好玩的地方吗？好玩的地方？嗯。科技馆，海上剧院也可以。啊，我知道这附近有一个可以看到很漂亮夜景的一个桥。这个地方很多年前是一个小渔村。最近经济发展了，所以慢慢也变得繁荣起来了。有时候我觉得你好厉害啊，什么都知道，什么都会。嗯，跟你一比，确实是绰绰有余啊。夸你一句就臭屁。哎，丁倩。嗯。其实你。不那么一根筋的时候还挺什么，还挺像个正常人。你才不正常呢。好了，以后有什么想去的地方提前跟我说，我有空的话带你去逛逛。嗯，谢谢。学啥？你怎么在这儿？我过来买点东西。这个是你同桌？嗯。关系挺好的嘛。嗯，没有了。嗯。我好像知道他，是叫周思月，对吧？嗯，你认识他？风云人物，经常听说。哎，对了，我上次给你的 CD 你都听了吧？听了，老师还夸我了呢。谢谢你啊，学长。跟我就不用客气了，我之后再找几本，然后让丁叔给你拿回去。好，那行，那你快回去吃饭吧。嗯，那学长我回去了，拜拜。拜拜。你怎么把我鱼丸吃了？你不是让我很开心吗？那试试吃啊。那我也没让你都吃了呀，还只剩一颗。饱了。带我去看电影啊，我生日啊。好啊。想看什么？看这个吧，好莱坞大片。2012。啊。行，你等我，我去买票。
对不起。干嘛呀？谢谢。谢谢。来。这是什么？3D 眼镜啊。你没看过啊？看过啊，当然看过。走吧。我欠你的人情还了，以后我们就两清了啊。以后我也不用你帮忙了。是吗？那马上要期末考了，不知道有没有人会来找我问问题呢？放心，肯定不会是我。哼。丁宪。班主任。丁宪，丁宪，你跑什么呀？丁宪，你别跑。喂，喂，先生，您需要买房吗？不买房。不买房，您可以先了解一下呀。现在贷款买房很划算的。我也不贷款。先生，您不买房可以先了解一下贷款呀。我不买房，我贷什么款？不是，先生，您不买房可以先了解一下贷款，兴许您以后就走了。划算的。我有房住，我不缺，不是，我也缺钱。你这个利息吧，我跟你说，你到底是怎么算的？你这利息，你这叫低啊！我跟你说，你糊弄不了我。你知道我是教什么的吗？我老师，我教数学的。你这点数，啊，你接着说。不对。你等会儿，你别挂啊！你别挂电话，你等会儿。喂，哎，你听，你给我讲讲，你那利率怎么算的？
说，2012的世界末日到底是什么样的呢？我觉得就是像电影里说的那样，地震、海啸、火山爆发什么的。我觉得不是这样的。如果人类真的面临毁灭，那也应该是漫天放着烟花，用最后的美好迎接死亡。你就不能想点好的吗？比如说2012的时候我们在干什么？我可能在杭州看西湖吧。又是杭州。你呢？在华清做实验。你要考华清啊？也是，你学习那么好，一定能考上的。那你呢？就不想去看看更好的风景？我不行的。目标遥远，才更有挑战的价值嘛。再说了，我还没见过哪几个人会比你还努力还拼呢。相信自己，你可以的。送你一句话：彼方尚有荣光在。我过会儿回来，你先打啊。哎呀，来了，辛苦啊，宋哥，累死了。嗯，哎呦，思月，今年跨年你跟小怪兽一起来呗。小怪兽，我记得你们不是可烦他了吗？你们张罗一块跨年呢。刚开始有点误会，后来发现吧，他这个人除了脾气倔一点，还挺有意思的。你呢，蒋晨，要不要一起跨年啊？你早点说好了，我都和别人约好了。哦哟，这高中有了新朋友，就把我们这帮拜把子兄弟忘了。嗯、你看，让他今天来打球的，你看他穿这样。我多忙呀、啊，我来看看你俩就不错了。真行，谁呀、啊、你？啥也不干。走，去吧，咱俩玩，不理他，走。好好打啊！哎，小怪兽给你卡片上写的啥呀？啊？什么卡片啊？就他做的节日卡呀，我跟沙莉都有，他没给你吗？我去上学了，妈。哎，四月，你等会儿。我听婉贤跟我讲啊，他最近天天都在给羡羡熬中药，说是补气的。你学习那么累，你也补点吧。我就不用了吗？婉贤说那药很苦的，疗效特别好。我可是看见羡羡天天都在喝呢。哦，是吗？早啊。早。你妈又给你煲中药了？嗯，我妈说冬天到了，要多给我补补气。你这身子这么虚，上课天天犯困，是该补补。谁虚了？赶紧喝吧。有没有这么苦啊？嗯，真的很苦。嗯，糖。不苦了吧？杨梅味的。
你不是不爱吃糖吗？赶紧上课去啊！你不跟我一起走吗？宋子琪还要来找我拿东西呢，你赶紧走吧。哎，思月，今晚一起过节吧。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对过节没兴趣。你能不能不要老搞特殊啊？每年你都是提前撤，咱们就不能一家人整整齐齐的跨个年吗？啊！同学们准备早读了啊，翻开必修七的第六页，把昨天的那篇课文一起读一遍。我的东西呢？我可是都知道啊，孔沙帝和宋子琪都提前收到你贺卡了。这都快元旦了，我这同桌还没收到。你不是说你不喜欢过节吗？我说我不喜欢过节，没说不喜欢收礼物啊。人人都有，就我没有。周思月、丁宪，给我站外面去。自己画的，原先那张被我弟弄脏了，所以我弄了一个，就有点晚了。你别现在看，你回去再看。还可以啊。前几天没跟我们出去，在家也没好好学习啊。你有素质贺卡的功夫，数学至少能提高20分。你别得了便宜还卖乖，你不要还给我，你还给我了。你们俩跟我来办公室。居然让你们抄10遍课文，这也太狠了。那15遍。嗯，刚才挨训的时候碰到舅妈了，又加了5遍。哎呀，我说你俩真是倒霉撞枪口上了。他现在更年期，没给你俩月底加一套卷子算不错了。谢谢，你元旦是不是没有安排啊？我们出去玩呗。嗯，再说吧，上次数学小测都不知道考得怎么样了。上次你就没来，你不知道我可惨了，跟他们俩出去一点意思都没有。那要不这样吧，下午数学考试，我要是考得好的话，我就跟你们一块儿去。真的？那说好了，我保佑你下午数学一定考高分。嗯。来，再吃一口。吃饱了才有力气吵。你让他保佑你。那你数学完蛋了。你闭嘴。干什么？那你还嫌跟我俩出去没意思呢？我俩还不愿意带你呢，是吧，思月？切。这不怪沙迪啊。你是挺无聊的，哇！你这么说话就太伤感情了。怕伤感情，那你还吃我那么多饭呢？哈哈，啊，不好意思，那个我是怕你太累了，想帮你分担分担。还挺贴心啊！你这么贴心，你帮我抄一下吧，刚好有点饿了。啊？不是。咱俩字儿也不一样啊！又不跟你说了。抄。那你别嫌我字儿难看。来，邓婉婉，把卷子给大家发下去。
样啊？别问了，问就是出不去了。这不是有进步吗？好看。你比他多两倍呢。行了，都别说话了。看看你们考的那分数啊，还好意思说话呢？都还不着急呢？我看这快要放假了，一个个的心也都散成沙了。迟到的，睡觉的，还有那上课说小话的，可真给我长脸。有的同学吧，我看这一学期别的没学会，跟前后左右混的倒是挺熟的，那小嘴儿一天到晚叭叭叭的停不下来。等到期末考试成绩出来，我给你们打乱座位重新排，我看你还聊不聊得起来。都给我坐回去，我不说下课谁都别想走。拿出卷子来。挨什么挨？挨什么挨？我该你们的欠你们的呀。看卷子倒数第二道大题，17题，10分的题啊。下学期要换座位了，做错的把手给我举起来。上哪儿找我这么好的同桌啊？谢谢你们啊，还好自举手呢。你别臭美了。这道题最后的结果是什么呢？放假真的要闭关了吗？最后，考试都说你进步了。两种球都会打的，有这才哪到哪儿啊？才前进2名。这排名和分数你要分开看，人也不是一下子就能进步的。你一直绷着，反而压力更大，还不如去放松放松。再说啊，你之前不是说进步1名就够了吗？现在又改主意了。回来就期末了，这不是下学期还想吗？想什么？下学期还想要轻松一点吗？本来我就跟不上了。高一到高三就这么轻松一点。好啊，但我跟你说，现在才高一，以后只会越来越难，别怪我没提醒你啊。我跟你们说呀，这高考啊，它就是千军万马过独木桥。行，这句记得倒都挺清楚的，但是一个个的别一天到晚给我在这演努力啊，结果不会陪着你们演的。行了，这次的元旦假期只有3天啊，3天不是拿来给你们松懈的，回来之后一样的题谁要是再错给我抄10遍，知道了吗？知道。放学吧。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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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等到期末考试成绩出来，我给你们打乱座位重新排，我看你还聊不聊得起来。不想换同桌就加油。哎，你看这两个小年轻还挺配的哈。你说谢谢一天没出门了，没什么事儿吧？你去看看。哎哎哎，人家一天到晚巴不得自己孩子多学学呢，你倒好，一趟一趟的，净耽误孩子学习了。这不劳逸结合吗？再说现在大过节的，你净瞎操心。他要累了，他自己会出来的，别管了啊。OK， 试试。
妈，我等一下去放烟花。不行，我不管，我就要出去。你小声点。我就要出去，我就要出去放烟花。行了，孩子想出去，你就带人出去一趟嘛。说是外边特热闹，正好这个咱们一块儿带着谢谢也出去放放风。等着，我去叫你姐。好，就知道玩。谢谢。啊！你拍照，拍照，拍照！这个很快就灭了，你快点啊！哦。这个姿势好看吗？啊，好看啊！好看啊！你往下一点。这样。不是，你看一眼镜头好不好看？好，我看着呢，好看啊！你看了吗？我看了。你拍到我腿了吗？哦。快点，要没了。啊，拍了，你看。你拍的什么呀？你让我蹲下拍的。我脸呢？那咋办？这个都要没了，我买新的。我给你买。那都给你。你自己先练练。哦。又没钱了，而不是你自己惯的，那有啥办法？我俩从小一起长到大，他一闹人，众人皆知，我就必须得哄。巴甫洛夫的狗知道吗？我就是那条狗。条不条件反射我是不知道，但你确实挺像狗。你信不信我咬死你？那对啊，马上跨年嘞，放烟花。没兴致啊？咋了？人太少了，总觉得有点没意思。你想叫小怪兽是不是？没看出来啊，周少爷，你是害怕他一个人在家寂寞是吧？怎么可能？那你想叫谁？哎，你说我听。我想叫丁仙，那是为了你好。为什么？你想想，他一来，孔沙迪，他不就开心了？他们俩就玩一块了，那你不就解脱了吗？那咱们兄弟俩，周少爷厉害啊！对，宋子晴，你看，我买了两个不一样的。哇哦，好看，其他小朋友肯定会羡慕你的。走吧，走吧。去哪？我给你找个会拍照的。谢谢，爸爸妈妈带着聪聪去看烟花了，台上有切好的水果，别太累了。要是想来，就给爸爸妈妈打电话。我也想和大家一起看烟花。小怪兽，丁仙，小怪兽，出来。嗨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宋子琪他们说，你要是不去，他们也不想看了。你别给我甩锅。对啊，快下来。怎么样？快12点了啊！你要再不下来，我们就冻感冒了。来了。反正你看现在堵成这样，
咱们其实可以换个地方。可是这个点来不及了吧？啊，你们先下车，我有办法了。来，师傅，不用找了。还是得有一个地方，现在去还来得及。走啊，走。市区这么堵，对吧？哎，刚才也看到了。喂，你看，哇，姐，你看，哇，烟花，哇，烟花，哇，太厉害，厉害。在你